大家好，我是李娜，欢迎来到爱和堂灸法学院这个学习平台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讲一个调治疾病期间不注意忌口而引发疾病反复发作的案例。前几天呢，一个小儿支气管炎小患者的家长找到我，希望给孩子用灸法调治咳嗽。孩子4岁半，以咳嗽为主要临床表现，伴有发热、黄痰，将近1周。在医院呢，用抗生素效果不理想。那病儿家长呢，通过别人介绍找到我们，发来的舌象照片，舌苔非常的黄腻。经详细的询问症状与比对舌象照先给出一个小茶饮方：消积食、通便。因为这孩子的舌苔厚腻，显示有积滞，而且呢大便也不通畅。再经由配穴施灸加茶饮方辅助，并告知他家长清淡饮食，注意忌口。当天施灸后，咳嗽就减轻，烧已经就退了。施灸3天后几乎不咳了，接下来只需要再巩固个3天5天，收尾即可。但是昨天患儿家长反馈咳嗽又加重，细问原因是家长以为病好了。头天孩子闹着要吃零食，给孩子吃了饼干、巧克力以及橘子等零食、水果，这就是典型的不遵循施灸的注意事项而引发的后果。因为咳嗽无论是成年人还是小孩，首先要忌口的就是生冷和油炸焦干的零食食品，否则疾病反复千言难愈，一点都不奇怪。这就是典型的虽曰爱之，其实害之的范例。殊不知这样子的爱让孩子要多经受几天疾病的折磨，希望引以为戒。如果你想跟我系统的学习艾灸知识与艾灸技能，私信留言，老师会安排助理联系你。